不行！这姓陆的还真下得去手。吃了这忘忧丹，你会忘记今天发生的一切。这对你和我来说，都是最好的。之前的战斗多亏有加速扶残的一击得手，接下来要去血色禁地了，可要多绘制一些符箓，以防万一。寻常战斗有这些法器足矣，遇到强敌就要靠符宝，还有天雷子了。有事找你。师伯稍等，马上来。师伯。你要去参加禁地试炼了，那地方凶险异常。我给你找了些东西。师伯不可。拿着便是。这些都是对你有用的，你比我更需要他们。谢过师伯，师伯之恩在下日后必当报答。活着回来，我这儿还需要你打理呢。